老公店已备好，我们放桌子。对啊，我就跟你说我放桌子，转头再拍板。请谢新任官复位。台北市长蒋万安亲自主持台北市警察局新就任分局长交接典礼，配合警政署全国警察机关重要警职人事调整，这次台北市警察局共有中山分局、南港分局、文山第一分局、信义分局及中正第二分局五位分局长异动。台北市长蒋万安除了期勉新任分局长，也提示未来重点工作，首先是积极执行青春专案，确保青少年暑期安全。暑假期间，青少年容易涉足不良场所，被不法分子盯上，成为犯罪的被害人。警察局一定要加强查缉毒品、帮派、诈欺、儿少性剥削、性影像等案件，落实分龄分众、识诈宣导，并且就青少年容易聚集的，包含网咖、电子游戏场、KTV、夜店、酒吧等，加强规划巡逻。临检等相关的勤务，实践对青少年的保护。暑假期间同时是旅游的旺季，蒋万安也要求台北市警察局致力维持交通顺畅安全，实践交通安全年愿景。过去事故发生的曲线图都呈现暑假期间往上的趋势，而交通相关的单位更需要严谨的执行各项交通改善作为，特别针对暑假期间我们所举办的各项活动，一定要进行交通疏导，持续精进，务必将民怨以及对交通的冲击降到最低。根据交通部七月份道安记者会公布的数据，今年一到四月，台北市在行人死亡人数比去年同期减少12人，为全国减少最多。另外，在完善行人交通安全措施上，台北市行人专用实项及早开实项已经完成1343处，也是全国之冠。让蒋万安大力赞许市警局交通大队大队长陈永华的用心及所有警察同仁的付出，让台北市越变越好。这一次道安记者会公布的数据，一到四月，我们各县市道安表现与去年同期比较，台北市在行人死亡人数部分减少12人，为全国减少最高。在完善行人交通安全措施当中，行人专用实项早开，截至6月25日，台北市已完成了1343处，较上个月增加了52处，都是全国之冠。感谢全体警察同仁努力推动各项施政，一起让台北越来越好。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